大家好，我是超哥。巴黎圣日耳曼客场3-1战胜了特鲁瓦。这一场比赛呢，单看比分还行，但是阅读了比赛的内容，我只想说一句：运气来了，挡都挡不动。那么我要是姆巴佩的话，我一定会喊这个感谢天，感谢地，感谢横梁的这个球，它砸向了大地啊！这个姆巴佩呢，在合适的时机出现在合适的地点啊，就轻轻一点把那个球顶进了。姆巴佩这两场进球啊，我感觉这个特别有意思啊。这个上一场呢进的那个球就是偷鸡门将啊，这场呢就是合适的人站在了合适的位置上啊，包括这个维蒂尼亚的那个进球啊，这个竟然还有人说他管他叫球王，我的天，这算什么球王啊？这个伪球王，葡萄牙球王啊！这么一说，我真的是，哎呀，稍微有点反胃啊。他踢的呢，我跟你说啊，维蒂尼亚踢的还是那玩意儿啊，这个打出了一个标题，什么四场比赛造仨球。就这一场比赛呢，其实他参与两个进球啊，这个砸在横梁的那个进球其实就是他传的啊。那其实说白了，你知道吗？这玩意儿就是运气嘛，你稍微那啥一点，这球就传出界了。但是不论怎样，这个足球呢就是唯结果论，过程呢可看可不看。但是你细细的看了过程之后，你才会发现，就是面临啊法甲倒数第二的这个特鲁瓦，你会发现巴黎圣日耳曼依然打得不好。但是我跟你这么讲啊，就这场比赛，巴黎圣日耳曼有没有梅西都应该赢，对吧？有没有梅西都应该赢。这法甲倒数第二名，而且这个特鲁瓦是一个什么样层次的水平？就近5轮比赛，你知道吗？这个1平4负，你就知道这个球队他到底实力是怎样了，对吧？那不论怎样，这个巴黎圣日耳曼这场比赛你必须拿下，而且他这个算盘，巴黎圣日耳曼这个算盘打得的确是好，我佩服，我服得五体投地，对吧？你目前可以看得出来，这个不论是特鲁瓦还是阿贾克肖这两场比赛，就算没有梅西的情况下，我感觉他只要正常踢，不论怎么踢吧，就瞎踢，我感觉也能赢，对吧？这个双方的这个实力啊，真的是差距好多。你别看巴黎圣日耳曼打强队啊，这个稍微一般般，但是打这种法甲弱队的话，那你还赢不了吗？对不对？你要赢不了的话，你别说这个什么坎波斯了，你就纳塞尔啥的，集体都辞职，包括加尔蒂埃，集体都下课得了，对不对？这个钱没少花，你的倒数第二、第三名你还拿不下来，那绝对说不过去。但是巴黎圣日耳曼惊啊！今天我刷到一个新闻，就是巴黎圣日耳曼呢单方面通气，希望梅西呢打接下来的3场比赛啊，就欧塞尔、斯特拉斯堡和克莱蒙啊，怎么样？为什么呢？因为这3支球队啊，它都不是降级区的球队了，对吧？都是排在10名往下啊，降级区以上啊，目前来看呢不太好对付，对不对？所以说呢，他希望梅西能上。不知道梅西那方面怎么回应，但是基于我个人对球王的了解，只要身体状态允许，对不对？是一定会上的。梅西从来不畏战、不缺战、不怯战，对吧？反正就是说白了，咱们球王不差事儿，对吧？就算是这个赛季结束之后，我可能要走，但是你巴黎虐我千百遍，梅球王对你们依然如初恋。对吧？这个就是梅西的这种格局和胸怀，而且我就感觉，只要梅西身体允许，他是100%会上的，啊。那么不论说这个赛季踢完之后续不续约还是走人，其实咱们都知道，基本上梅西铁定要离开巴黎了，对吧？但是在最后几场给你们留下一个美好的印象，这个就是我们球王的风范格局。不论你们怎么样，不论球迷怎么样，对不对？所以说，对于巴黎圣日耳曼啊，客场3-1战胜托鲁瓦。这场比赛实在是没什么好说的，我只能说是运气，运气还是运气。好了，我是超哥，我们今天就聊到这里。